这个 case 呢是在 Richmond Hill 这里呢有两个纱窗门需要换纱，然后客人呢都已经摘下来了，然后就这样，这块都是补丁，然后这边也都掉了，纱都破了，就是这样，OK。现在这两个纱呢，就都换完了。这是一个，这个呢是另一处的，然后客人自己拿走。然后第二个呢，就是换好了之后，已经搁在了这块儿。这之前没有纱呢，客人就是拿这个呢，先做一个暂时的代替。刚才客人说了，这个也不好，这下面还是露着的，露着的会有小蚊虫进去的，所以呢还是得纱窗。所以呢，现在这个呢，已经都好了，这个呢拿走，OK，就这样。